像这样的 IG 文字特效要怎么用？你看，你可以把字弄得这么大，记得帮我收藏分享。教学时间，第一个粗体三兄弟，大、中、小，平时用的正常大小，1个、2个、3个井号，记得要加空格，把你的讯息弄得比较明显一点。斜体以粗斜体，在前后加一个下划线，如果要粗体就加一个写号，就会变成这样子。只仅限于用在英文的数字，中文是没办法。删除线前后加波浪号，这个就不用空行。这个小框框文字的前后加一个上逗号，就可以有这个效果。用的不是这个上逗号，长按最左边的这个。下一个文字特效，文字特效，文字前面加一个向右的引号，记得要空格，然后再文字。最后一个条列字，前面加一个减号，然后再空格，就可以做出像这样的条列式效果。我刚刚说的全部都是用半形，有需要的可以暂停截图。觉得哪一个最实用呢？欢迎留言跟我说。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，就追踪我们黑盒子，阿威就找我们。